有没有什么祝福的话要对新人们说呢？大声的说出来。祝他们那个早生贵子的。要这样子吗？说的太少没有礼物哦。要说大声一点，至少说四句。百年好合，白头白谢谢。哦，甜甜蜜蜜，然后幸福美满的，永永浴爱河。谢谢。他总算很艰辛的说出了四句，其实他们想说八句。好，现在我们欢迎我们的新人颁奖给他。好，谢谢您，来，请您入席。好，再来第二位朋友。我们先来念他的小卡的名字啊，祝福你们白头到老，永浴爱河。谁写这个的？应该很有印象哦，自己。我要念名哦，冯新雅，请摆出你们可爱的笑脸哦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这样还不够可爱，我示范一遍给你们看，什么叫可爱，好不好？各位。来，首先右手伸出来，大家都要伸哦。对，请把你的右手放到你的酒窝这边，这样。对，哎，新郎要特别一点，新郎用左手。对，那个德智先生，你要站过去一点点，因为待会 pose 很大。好，要注意喽。那我待会说一二三的时候还没完哦，不只是这样哦，我们数一二三。要一起往右边歪，歪完之后呢，脚还要这样子翘起来，会吗 ？OK， 那新郎就颠倒，就左边。OK， 那我们一二三一起哦，我们大家一起喊好不好？一、二、三，耶！新婚快乐！谢谢你们，好，请小心，坐下来，谢谢。小朋友，您的礼物。奖品啊，要奖品啊！来来来，那边讲一句祝福的话啊。那么漂亮的小女生，请说四句祝福的话。不要害羞，直接说。永浴爱河。好棒。白头偕老。幸福美满，白头偕老。对。生一大堆可爱的宝宝，谢谢您，小心健康。哎呀，真的是郎才女貌啊，对不对？大家来个掌声啊！大家谢谢你。他没有